你绣花呢？这样清理伤口得清到什么时候去啊？我来吧。你会处理伤口？ 我上过急救课啊！谢谢你真的不要把它扒开来看看里面有没有脏东西吗？这万一愈合了，长在肉里怎么办？还是我自己来吧。 八宝粥、哎，怎么这么咸呢？嗯周，周川老师，不好意思，我今天早上起晚了，没给你做早餐。对了，你把这家的外卖电话给我，我要投诉他们。食物也是有尊严的，八宝粥只能是甜的，这都咸的没法入口了。我做的。你做的。 嗯，你其实嗯，加点热水也就不会这么咸了。嗯，那你就多喝点。桂圆八宝粥一起补血，最适合现在累得像狗一样的你。这粥是你特意为我做的吗？嗯，是啊，我怕你万一累出个三长两短来，谁替我卖三十五万呢？我就知道。 喂，于主编。真的吗？我现在就跟他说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的书下个礼拜就要预售，嗯，到时候我会在官博上多多艾特你，你一定要多转发哦，转发的越多越好。嗯，这个粥我就先不喝了，我先去家印厂了啊。真的是太闲了。哎，我给你叫了辆车、啊，在门口、啊，我报销。 拜拜。我。处理你脚怎么了？哎、呀，没事，我就是摔了一跤。你摔了一跤这么高兴啊？有吗？有啊！你,你不信，拿镜子照一照。你看你小脸红扑扑的，主要还老笑。哎呀，我不是高兴嘛！好了好了，快进去吧。嗯，慢点。 老师，你想要喝些什么？我去便利店买，我请客。对了，今天没有发生什么事儿吧？嗯，没有啊，只有少数几个心术不正的书迷，还有那个没有职业道德的姐。不过我完全都没有放在心上，他们这么一闹，反而给书宣传了。只要书卖得好，我都不介意的。 对了，你有没有想好我们这次网络预售到底送什么独家赠品啊？我还以为你会要挟我签名，要我卖多少签多少。当然不行，签名签太多会被贬值的。还知道不能杀鸡取卵，我很欣慰。其实我知道，书迷想看的是番外，那如果我们出了正式番外的话，那些实体书商肯定会有意见的。你觉得？ 主角日志怎么样？就是把那些小说中的重大情节再重新捋一捋。主角日志好像不错。嗯。不过我可告诉你，千万别写太多字啊！我是要做那种很小薄薄的那种小册子。你时刻要记住，你的字都是拿来卖钱的，别拼命写。你是在嫌我太啰嗦、啊？我哪敢啊！ 要是那些键盘侠知道你平时对我的态度，肯定就不会误会。嗯。什么？那个简娘娘竟然回复读者，含沙射影，说我没家教，她才没家教。别生气啊，手机摔坏了可是要买新的。 这个截图给你的李仙女是谁啊？怎么比我还八卦呀？你还给我，我要看气！气死我了！这么多年，只有我们家厨子娘娘骂我的饭，怎么能骂她呢？快还我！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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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你发了什么？好好散步，走了。 刚刚发了什么？我看看。我的编辑只是按照合同和画社沟通，用稿或者不用，编辑只是协调者，他说的不算。至今为止，我不认为我有被当做任何人的私人物品那么小心翼翼珍藏对待过。如果有，我很期待。别这么含情脉脉的看着我，毕竟我是温润如玉公子川。这。 我我预感，这一波书迷又要掐了，但是不怕掐，就怕糊。这样一来，你新书上市的消息就能大大的预热一波了。我是正面帮你出头，你怎么只能想到卖书啊？老大，我卖的难道不是你的书吗？而且我最近都已经在做牛做马了。不过呢，还是要谢谢你，这样一来又可以节省一笔宣传费用，不用花钱了。 哎呀，太可惜了！要是简娘娘这波操作是明天新书预售的时候就好了。哎呀，太可惜了，太可惜了！别得寸进尺了，去买单吧。 回来了，这么晚，我好饿呀！你就不会自己点个外卖？我被这群老前辈的热情转发给吓到了，哪有什么心思点外卖啊？啊，对了，就连江雨辰他爸那个书法家，也凑热闹转发。那你们家周老先生呢？发了一条。真的？嗯，我给你念啊。 警惕，多转发一次就是救一条命。以下食物混吃可能会引发严重的食物中毒。这真是你爸吗？我怎么听起来像是我爸会说的风格？嗯。唉。哎，你看，我都为你辛苦了一整天，你能不能来帮我淘淘米呀、啊？不要。 哎呦呵，看起来还挺熟练的嘛。就当是下凡渡劫了。来、哎，这里面要加多少水这不是有刻度计吗？你就用手指量就行了，差不多一个指节吧。嗯、好。 不是用这个手指，是要用中指，这样子。咱能好好说话，不动手动脚吗？我哪有动手动脚、啊？你说，如果有一天我走了，你自己一个人在家，会不会饿死？等哪一天我再回到你家的时候，你的门口就全都是苍蝇。走，你要去哪儿啊？ 如果《洛河神书》卖到三十五万册，社里就会给我发一大笔年终奖。到时候我有钱了，不就可以搬出去了吗？三十五万，你以为这么容易就能卖到啊？为什么不容易？新盾的《扣维》都卖到了七十万了。这里面有多少水分，他们自己知道。国内能上十万的就已经是一线作家，六七十万，那真是屈指可数了。你让我上三十五万，那是实实在在,在的三十五万。我算了算。 那些转发的，每个人买一本都不一定能凑得到。我觉得呀，你还是别想太好了。哎，你能不能对自己有点信心啊？根据这几天的真定量，加上书店的堆叠位，现在差不多已经有十三万本了，而且数字还在陆续增加。等之后网络预售再卖个八九万本，三十五万也不是没有可能。在这里住着。 你是不是很不开心啊？啊？不然为什么总想要搬出去啊？连帮我卖书都是想拿到奖金，然后能搬出去。说到搬出去，你整个人眼睛都在放光。我是虐待你了，还是强迫你跟二狗每天跑马拉松了呀？因为你搬过来，楼上又是打扫卫生，又是买新家具的。你的床铺、床垫、地毯、衣柜全是新买的。就住了这段时间，你要搬走？ 耍我呀！哦，原来你是舍不得新家具的钱啊！不，你怀着这样的心思卖书，这本书不会欢迎你的。哎，老大，你搞搞清楚，你咒的是你自己的书哎。嗯，良心告诉我，我其实不想搬出去住，但我为什么不想搬出去住呢？ 盯着我看干嘛呀？影响我吃饭的心情。我做饭的时候你不也……哎呀，算了。什么算了、嗯？算了。谁让我真的有点舍不得你呢？一分钟销量，一万三千五百四十七。一分钟销量。 一千两百零一！哇！老师，我我我，你你这是喜极而泣还是伤心啊？我我我我是想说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我能不能成为您微博绿书的？哎、谁呀、啊？哎，你刚才后半句说什么来着？你帮我看一眼销量。 这么不识好，完了！怎么了？江雨辰！你你躲这儿干什么呀？你有你自己房间，你躲回你自己房间去。 把门关好了啊！听见任何动静都别出来。能有什么动静？难不成你要和江老师杀人放火，还是要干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、啊？你到底还躲不躲了、啊？我不对呀、啊，我有什么好躲的？我可是你的编辑，来这里看看你的新书预售，顺便应对一些突发状况。天哪，我怎么这么聪明啊？啊、穿成这样在我家陪我等预售。 你不然直接告诉江雨辰，我跟你已经结婚了，还育有一儿一女一狗。周周，哎，周周，现在不叫我老师了。 一口一个周川，别以为给我大卖了本书，我就可以这么嚣张。你刚才真的没听见我说了什么吗？周川，脱鞋了。嗯、第三层，第三层，我的在第一层，千万别被他发现了。OK。江雨辰。你烦我们家鞋柜干嘛？痛苦，脱鞋。 痛苦、啊，好痛苦、啊！那，啊、周川，你家卫生间没有厕纸了。嗯、喂，你用手？ 技术怎么样了？午饭多了，这次真的谢谢你，你做的很不错。那天在电影院说的话，看来不是磨磨嘴皮子而已啊。嗯，真的没什么跟我说的。嗯以后有合适的机会我再跟你说，这次是我太心急了。你这么说，我更好奇、啊。 好没被他发现这些。陆川，你拿个厕所等那么久啊？你等等，我好好给你找找。喂，是不是你家呀？找东西这么久。 哎，你衣柜里还有个人在这，腿都伸不开，你们在外面把酒高歌合适吗？ 别浮夸、啊，你腿没那么长。一看成绩就不错，预售破多少了？还行，六万。哎呦，真不错，你别谦虚啊，再开一瓶。哎呀，行了，喝完这瓶就行了，不然我还得拖你回家。谁说我要回家、啊？你的床不能睡啊。 哥，销售量马上就要破三十五万的周深老师，赏我件衣服还赏得起吧？赏得起，但是我的销量只能是三十四万。为什么？三十五万就没人给我做饭了？你这什么神逻辑啊！喝醉了吧你？你自己去挑去吧啊！ 去厕所。啊！多都好了。朵朵，我觉得、啊、这裤子对我来说是不是有点长了？你，你先出去，我一会儿给你拿。哎，你别再进来了。